안녕하세요，欢迎大家回到现代教育洋葱在线出品的韩语四十音视频学习课程。今天我们要进入第三次的学习了，还记得在前两节课当中我们学了哪些内容吗？上一节课我们学了元音，对吧？我们讲元音呢分单双元音，上一节课我们学习了八个单元音的写法、念法以及特点，还学习了两个单词，不知道大家复习的怎么样啊？今天呢，我们要继续后面的内容，来学习元音部分的第二章节。第二章节中我们会学到哪个重点部分的内容呢？来看一下，上节课我们讲元音呢，可以细化为单元音和双元音，其中呢，21个元音中有8个是单元音，上一节课我们已经清楚地讲过了。那剩下的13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重点，双元音。双元音呢，哪些是双元音？来看一下，所有的元音都集合在这里，刨掉上一节课学过的，接下来标红的这些部分就是双元音。双元音显然要比单元音多啊，而且写法上也比较复杂，但是大家不用担心，特点和学习方法是我们一直要追求的，我们切忌死记硬背，死记硬背大家也不喜欢，我也不喜欢，所以咱们要找一些规律，让他们变得好记好学。我们把刚才标红的双元音单独拿出来放在这里，可以分为两组，看我们这个分组比较多，大家不要嫌麻烦，分组多呢是为了我们好记。我再跟大家梳理一下，韩语字母一共有40个，其中19个叫辅音，21个呢叫元音。元音呢分为单元音和双元音，其中这一节课我们又把双元音分为1、2两组，这样子分呢看似麻烦，其实会让你的学习变得简单。如果这13个就直接让大家一个一个去记也可以，但是那样太费时间，而且效果也不好，所以咱们把它分开之后，一会儿讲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要这样来分。双元音呢分成1、2两组，今天的元音部分的第二章节我们只学双元音的第一组，第二组呢放到下一次来讲。今天这节课呢会很简单，所以大家耐心的听一下，也不会很长。我相信这个规律还是非常容易掌握的，所以大家不要怕分组麻烦。首先我们把上一节课的单元音拿出来再复习一下，因为上次讲的时候不知道有没有人注意到这么一句话，单元音呢是韩语学习的基础，更是语音部分重中之重，所以呢咱们在学双元音之前再把单元音拿出来复习一下，过一遍。单元音8个还记得特点吗？我们说特点从2部分来把握，第一部分呢是这8个单元音整体的特点，这8个单元音呢每一个在发音的时候口型是维持不变的，你看啊、哦，在发音的过程中嘴巴不动。我们先来把这8个读一下，各读一遍，读的时候呢大家注意一下你的嘴唇啊，嘴型不能变，变的话音就改变了啊。来各读一遍，从左到右，啊、哦、哦、乌、呃、一、哎、哎。好的，那还有一个特点是什么？我们说把这8个单元音呢分一下组，前6个分为一组，啊、哦、哦、乌、呃、一，这6个在读的时候呢口型依次从大到小，从啊到一口型由大到小，剩下2个为一组，唯一组的原因呢是他们俩发音一样，都念 i。 那今天我们要讲的双元音的第一组呢，在你搞清楚单元音、记清单元音的基础上，这一组基本上不用你去背，靠规律很快很快就能记住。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组双元音，大家看我们把第一组双元音和单元音摆在一起的时候，你来上下对比一下，特点非常明显吧。双元音单看的话好像笔画比较多，我们放在一起对比，是不是双元音比它头上对应的单元音都多了一笔。双元音的第一个和单元音的第一个相比，是不是多了一个小横？双元音的第三个和单元音第三个相比，多了一个小竖。同样的，每一个都是多了一个，但是这里呢单元音当中的 e 和 i 它没有相对应的双元音，
所以呢，第一组双元音刨掉 a 和 i 没有之外，只有六个。我们通过规律把这六个很快的记下来。来看一下第一个双元音的第一个，一竖两横啊，写法上顺序是一样的，先写一竖，再写两横，这个横呢由上到下来写就可以。那么它有什么规律呢？我们先来读一下吧，这个音怎么读啊？大家跟我跟读，没有问题，都可以读出来。压，压，压，压这个音很好发吧？但是现在我们要找的是它的规律，通过规律记东西是最捷径的。压，大家想一想，它和啊有什么关系啊？换句话说，单元音里的啊，它怎么样变成压呢？加一个什么样的音可以变成压？我们来看一下屏幕上，这个压它是屏幕上出现的这两个单元音，单独看一下认识吗？有些同学把这八个单元音放在一起的话，从左到右能念出来，单独提两个出来就不认识了。大家看一下，第一个是不是一，第二个是啊，一和啊你合在一起读快一些。一啊，一啊，呀，呀，呀，一和啊读快一些是不是就是呀呀？所以一加啊等于呀，这个公式我们先记下来。大家先来看第二个，第二个双元音，同样的和单元音很像，这两个呢是相反的，先写两横再写一竖。那它呢，它的公式是一加 o， 大家看一下一和 o 这两个单元音你读快一些会拼出哪一个音？一哦哟哟哟哟哟，对不对？哟，一哦哟哟哟。所以呢我们第二个双元音读作哟哟，它就是一加 o 这两个元音结合而来的。那我们从这两个其实就可以猜测一下它的规律。第一个呀是一加啊，第二个哟是一加 o， 我们从这两个还不能断定啊，我们要通过多一些的对比才知道。但是从这两个我们可以基本推测一下，双元音的第一组呢它是一加单元音变过来的。你看一加 o， 一加啊，一加 o。那我们看一下第三个双元音是不是这样？第三个是一加什么呀？一加 o， 一加 o， 至少到现在为止这个规律还没有被打破。一加 o， 注意 o 这个音，我们讲它发音的时候嘴巴拢圆撅出去，这个没有忘记吧？嘴型很重要啊。一和 o， 那我需要强调的是，第三个双元音，它在发音的时候口型和O 是一样的，为什么？大家看一下，一加 O 这个音，其实我们就是把一和 O 连在一起发快了一些，对不对？所以说这个一加 O 这个音呢，它最终的落点，你的口型最终的状态还是在发 O 这个音，所以呢，第三个双元音它结束时候的口型应该和 O 是一样的，最终落在这个 O 上，口型要保持一致啊。那第三个怎么读呢？一和 O 读作 yo。哟，为什么我在这里强调口型的原因？因为在学单元音的时候，有的同学就分不清第二个和第三个。我上一节课就说，分不清的原因是口型没有放对。单元音的第二个读作 o， 第三个读 o。这里呢，给 o 和 o 分别加了一个一之后，它们的口型还是和单元音一样的，只不过发音不一样。因为每一个单元音前面加了一个一之后，变成双元音嘛。但是他们最终的这个落点都是落在单元音上，所以口型应当是一致的。因此第二个双元音 yo， 它的口型应该和 o 是一样的，都是嘴巴上下打开略扁这样一个状态。同样的第一个双元音呀也是，呀和啊的口型应该是一样的，只不过它没有直接去发啊，它先发了一个一，然后滑到啊上，但是它最终的口型你看呀呀，你发完压之后先不要忙着恢复你的表情，先定格一下，压是不是嘴巴上下打开张得很大，它和啊是一样的。第二个腰定格一下，它的口型比压要略小一些。而第三个哟，它的嘴是伸出去的啊，拢圆撅出去，这一点希望大家能够明白。那下来同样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第四个，第四个呢一横两竖，
它是一和乌组合来的。一乌乌读快一些，乌乌乌乌乌乌乌啊，这样的发音。所以呢，这四个它共同的规律都是一加单元音，一和乌组成乌乌。同样的啊，乌它和乌也应该是同一个口型，道理呢和刚才讲的是一样的。所以规律基本已经出来了，只剩最后双元音的第一组只剩最后两个了。我们看一下最后两个它所对应的单元音是不是发音一样的。上节课我们一直在强调这两个是同音异形的字母，在单元音里面它们俩都念 A， 那这里呢分别多了一笔之后，我们仿照刚才的规律，一加 A 读什么呀？读快一些，一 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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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 A， 是不是读耶耶这样的音？那既然他们两个在加一这个音之前都念 i， 那现在两个 i 同时加了一个相同的一之后，是不是发音依然是一样的？所以这两个双元音发音还是一样的，都念耶耶。这里我再说一下，因为单元音里面他们两个都念 i， 现在变成双元音分别多了一笔，在发音上都加了一个一，一加 i 和一加 i 发音依然是一样的，都念耶耶，两个耶比两个 i 多了一笔而已。所以呢，双元音的第一组具备这样的特点，所以我们把它单独分出来。这六个的特点现在已经非常明显了，我们先把这六个合在一起来读一下，每一个读两遍啊。鸭鸭，腰腰，幺幺 ，u u， 耶耶耶耶，最后两个发音是一样的啊，都念耶，因为它们都是一加 i 这个音变过来的。同样，这两个耶它也是同音异形的字，发音一样。注意一下，在不同单词里面，如果有两个单词里都出现了耶这个音，你要看一下它是哪一个耶，它可能意思不一样，仅仅是发音相同。那这节课其实剩下只有总结部分了，相信大家通过这个总结会非常清楚啊，为什么我们把双元音分成两组，第一组的这几个为什么会成为一组。来看一下，再一次出现这张表，单元音啊、哦、哦、乌、呃、一、a、a， 双元音呀、呦、呦、呦、耶、耶。我们从表上可以清楚的看到单元音当中的一横和一竖，也就是呃和一，它们两个没有对应的双元音，其他的六个都有对应的双元音的形式。我们这个表格非常功能很强大啊，这个自卖自夸一下，它是我自己总结的一个学习方法。我们首先用一个横线把它上下按照单元音和双元音隔开，来观察一下它的特点。特点是什么？很明显，对吧？屏幕上已经出现了。写法上的特点是，第二行的双元音它都比单元音多了一笔，有些多了一横，有些多了一竖。多横还是多竖呢？是根据这个单元音自身的结构决定的。你比如第一个单元音啊，它多一横看起来会比较顺眼嘛，你要给它多一竖的话，是不是加在哪儿都不太合适，不好看。所以呢，双元音的第一组呢，它都比单元音在写法上多了一笔，要么一横要么一竖，其实多竖的只有三和四，其他都是多一横。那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刚才我们是横向来看，现在我们纵向看一下，屏幕上又出现了一些竖线，把它们按照纵向一组一组隔出来。那我们看一下纵向上，我们不再去考虑写法，考虑一下读音。在发音的时候，第一组也就是单元音的第一个和双元音的第一个，大家看它们的特点是不是我刚刚说一加上面的单元音等于底下的双元音。放到具体的例子里，第一组一加啊等于呀，第二组一加哦等于腰，第三组一加哦等于哟，第四组一加乌等于哟，最后两组都是一加 i 等于耶。所以双元音在读音上的特点是一加单元音变过来的，一啊一啊一啊，一哦一哦一哦，
EOUU 是这样来的啊。所以呢，我们把这个表格排列下来之后，其实第二行双元音即便它的笔画比较复杂，但是你知道了它的特点之后，你不用死记的，你就记得它比单元音多了一画就行了。读音的话就是一加单元音，所以这也就印证了我们前面那句话，一切的重点还是在单元音。你把单元音记清楚了，你可以通过这个规律推算出双元音的写法和读音。但是即便你知道了这个规律，但是你不记得单元音怎么写，也不记得单元音怎么念的话，知道这个规律也是白搭。所以相信大家理解我的意思，就是把基础打好。你把单元音记下，这一行双元音非常简单的两个规律，你不用再一个一个把这六个单独去记，记整体的规律就可以。这一组规律没有例外，都是一样的。所以把单元音记清楚，然后记一个规律，我们双元音的第一组也就没有任何问题了。这就是我们讲的方法啊，方法很重要。下来的这节课同样有两个单词等待着大家来看一下。首先学完双元音第一组之后，我们又可以增加两个词汇，一个是牛奶，一个是狐狸。牛奶来看一下，这个圈的用法上节课跟大家讲过了，它放在这里起到一个补充结构啊，美化的一个作用，所以我们读的时候只读下半部分，只读元音。牛奶呢，第一个字是单元音，第二个字是双元音，来看一下。单元音乌，这个双元音我们看一下，它是比乌多了一笔，所以它的发音呢就是一加乌，读 u 合在一起，乌 u， 读一下，乌 u， 乌 u， 乌 u 就是牛奶的意思啊，牛奶。大家知道韩国有一个非常畅销的零食叫做香蕉牛奶，现在被咱们中国很多厂家所生产啊。香蕉牛奶在韩语里叫做 banana 우유，对， banana 这个词显然是英文啊，外来词，外来词在韩语里面的发音基本保持不变， banana 우유就是香蕉牛奶。第二个狐狸，狐狸很多电视剧中那种奇幻的韩剧当中出现过，什么九尾狐之类的，这个狐狸怎么说呢？来看幺五，直接念出来了，幺五。第一个幺，它是一加 o 变过来的，第二组里面的啊，一加 o 变成幺。第三，狐狸的第二个字呢是和牛奶的第一个字一样，是乌。这两个词都是一个单元音加一个双元音，大家单独去看的时候，比如说刚我们讲的时候给你告诉了规律，让你从表格里面去读，应该问题不大，熟悉了之后问题不大。但是像这样子突然组合到一个单词里，因为长得比较像这些字，所以大家如果不是特别熟悉，可能一下子还读不出来。所以当你理解了之后，希望可以稍微多花一些时间去记忆。什么东西都有熟悉的过程嘛，这个语言咱们对大部分人来说都是很陌生的，所以大家必须要经过一段熟悉的过程，后面才会越学越好。狐狸我们再来读一下，妖物，妖物，妖物。好，这两个词再一次读一下，每一个两遍啊。牛奶，乌油，乌油。狐狸，妖物，妖物。你看这个词其实很好记，狐狸在很多比如说聊斋啊，或者一些奇幻的一些传说啊故事当中，狐狸被当作妖嘛，狐妖。你看妖物这个词是不是谐音中国的这个妖物两字，妖怪的妖，物品的物，妖物，妖物，你可以这样谐音来记啊。总之大家学习的时候多找一些窍门也比较欢乐，学起来比较有效率一些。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要内容，来看一下，总结一下啊。今天我们学了六个单元音双元音，双元音一共有13个，这六个是我们把双元音分成两组啊，第一组里面的哪六个再来看一看。那这节课我们了解了第一组双元音的写法、读音和特点。这个写法、读音、特点主要是跟单元音对比总结出来的，所以呢单元音一定要搞清楚再来学双元音。如果你单元音不清楚的话，先不要学这个双元音，把单元音什么时候搞清楚了再来看这一节。第二个呢是掌握双元音基本单词的读写，就是刚才的牛奶和狐狸。
每一次我们给大家写的单词不多，但是希望你可以把现有的单词记下来啊。这就是我们元音部分第二章节双元音第一组的内容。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一节课再见。 감사합니다.